那今天我们要来讲的故事是 Bedtime for Rita Rabbit 还有 Bedtime for Berry Bear。今天的这两本它很有趣的是，它都是音效书，是硬页的音效书。然后它有一个小小的，两本都各有一个小小的硬页的这个机关，是可以用来跟这个里面的音效的机关来互动的。所以你把这个小人偶插进那个发音的槽里面呢，晶片槽里面，它就会发出一些声音。那哥哥要不要跟我们一起示范一下怎么玩？好吧，那我们先来看咯，看这页。来 ，Time for bed. First, Rita Rabbit needs to take a bath. Splish, splash, splosh, like a dolphin. She swims between the bubbles. 睡觉时间到咯。Rita Rabbit 她呢要来洗个澡了。那它就发出好大的水花 ，splish splash splash 的声音。结果它像什么一样啊？这是什么 ？Dolphin， 像海豚一样发出一样水花的声音。然后它在泡泡里面泡泡之间游泳哦。那这个插进去会怎么样？你要不要帮我插？插进去，对，插进去。要插准才可以哦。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是这个是海豚的叫声哦。海豚的叫声。好，然后我们再看下一页好不好？然后这个人偶是两面的，一面是在睡觉，一面是醒着的样子。好，你看到一个狮子在梳头，这页在讲什么呢 ？Like the mane of a lion, Rita brushes her hair straight up. The little rabbit lets out a roar just for fun. 好，你帮我插这个好不好？插这个。他说就像狮子的鬃毛一样啊，这是 Rita Rabbit 他那个梳他自己的头发哦，这是什么？狮子鬃毛的狮子的吼声，所以他就学了那个狮子吼，就是只是好玩而已这样子。所以他在洗澡的时候呢，很像海豚，然后在梳头的时候。就觉得他幻想他自己是狮子。他这页的插图非常可爱，我很喜欢。With her toothbrush in hand, Rita smiles big in the mirror. If she was a crocodile, she would have so many teeth to brush that she would never get to bed on time. 他说，他呢，Rita 还拿着他的牙刷呢，对着镜子大大的露出微笑。然后，如果它是一只什么 crocodile 鳄鱼的话，那它就会有好多好多牙齿要刷，就刷到睡前都没有办法睡觉了，因为都刷不完。因为它的牙齿很多很多很多。对，没错。那把这个 Rita Rabbit 放在这个，这是什么声音？是什么声音？是刷牙的声音。它刷牙声音。对，它刷牙的声音。好，这个呢，最后一页咯。我们看到什么？床上有一只青蛙在跳，好奇怪。对，为什么呢 ？Rita jumps on the bed as Mom comes in to tuck her in. Are you a rabbit or a frog? Mom asks. Tonight I'm Ribbit the rabbit. Rita giggles. 那 Rita 呢，就在床上一直跳啊跳啊跳，直到她妈妈来，就是把她帮她盖被子，让她睡觉。妈妈就问他说：“你到底是一只兔子还是一只青蛙啊？”他说：“今天晚上我是 Ribbit 的 rabbit。”那 Ribbit 就是青蛙的叫声 ，Ribbit，英文的青蛙叫声是 Ribbit。那他说：“今天晚上我是 Ribbit 的 rabbit， 所以说我是一只青蛙兔子。”那 Rita 就笑了。那我们把 Rita 放在那个床上会发生什么声音？放正一点才可以哦。有刚才呱啦呱啦的声音，对不对？妈妈，你看弄好了。妈妈，你看弄好了。好，还有最后一页哦。然后最后一页是要睡觉的睡觉的样子哦。好。Rita yawns and snuggles down on her pillow as Mom turns on the nightlight. Beneath
A starlit ceiling, the little rabbit falls into a deep slumber. 那这妈妈要来关灯了，那这 Rita 她怎么样？来放一下。啊，她翻过来，她要睡觉，对不对？她妈妈把这个夜灯给打开，然后她就在这个她的夜灯就是有好像有，对，要放，就想起了这个摇篮曲。然后他的在这个星空的这个天花板上面，他就熟睡了。然后你看他的床上有很多他幻想的动物，有刚才看到的 dolphin， 还有 frog， 还有 lion， 还有 crocodile。因为他洗澡的时候像 dolphin， 然后那个梳头的时候像 lion， 然后刷牙的时候像 crocodile， 那最后在床上跳的时候像什么 frog。对，所以他就睡着喽。妈妈，怎么样？为什么他是 crocodile？ 妈，为什么他是真正 crocodile？ 他没有啊，他这都是他幻想的。其实他只有真正的是这只兔子。好，那就这样结束喽。然后这个它都有一条线让你把那个它牵回它原本的位置。可是刚刚这个就坏掉。对，我们家另外一个因为玩太多次，所以就那个线呢就断掉了。那它这边有一个小贴纸，我自己是没有把那个贴纸的部分拿掉，因为这样才可以把它牵回去的时候才可以把它粘在上面。好，那我们再来看另外一本，好不好？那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Bedtime for Berry Bear》这本音效书，它也是有嵌入的零件的这种小零件的这种。那你帮我把这个熊熊拿起来，好不好？那原本这只熊是有一个缎带连着的，但我们玩太多次，然后就那个缎带就断掉了，是可以自己贴回去啦，但我还没有贴。Berry Bear is fast asleep， 可以看上面哦，这是一个直视的。When he's awoken by the most peculiar-looking bird, "Hey, sleepyhead," he giggles. "I'm here to take you to your dreams. Hop on." 他就怎么样？他原本在睡觉，结果他就什么声音？好，这样好，这样是这只鸟在叫哎。那 Berry Bear 他原本呢睡得正熟的时候，就被这只长得很奇怪的鸟给惊醒了。结果呢？他是这样写啊，可能所以我觉得它长得就像一只鹦鹉啦，没有很奇怪。可是这书上写说它长得很奇怪啊，那长得很特别啦，它长得很特别。他就说，这个鸟就笑了，说，你这个小懒虫，在爱睡觉小懒虫呢，你赶快起床，我要带你去你的梦里面咯，去梦想的国度来玩，你的做梦的那个梦境的国度来玩了。来，爬上我的背上吧，跳上我的背上。那个我也想到这只鹦鹉这样，因为这样子就不能变成一放。你这样子翻它就坏掉了。来，把它拿起来。好，拿起来。然后呢？然后这只鸟和它在干嘛？他们在干嘛 ？Picnic， 对不对？然后呢 ？The first stop is Mrs. Hedgehog.It's said that she has the most plastic hot chocolate in all of Dreamland. Berry Bear takes a sip. Yep, it's very good. 他说呢，这第一站呢是这个刺猬小姐的家。她呢就是听说会做这个梦境王国这个最美味的一个热巧克力，所以她就开始喝了，跟她一起喝，她就喝一口，哇，真的好好喝哦。她这里因为是那个。它的写 very good 其实是 very good 的意思啊，因为它是一只熊，所以它就是 very good。那你刚刚有放对不对？那我再放一次，那再让大家听一次，是什么声音？是热巧克力喝巧克力的那个声音，对不对？喝东西的声音。然后呢，再下一个。妈妈，身上很多巧克力。对，你想喝热巧克力吼？对，我想吃冰巧克力。好。然后再接下来这个呢是是什么？这一边跳一边笑的声音。对，就是呢 ，Bird drops Berry Bear off in full flight. Luckily, the little dreamer lands on Frog's bouncing stools. He giggles while he hippity hops from one toadstool to the next. 那个鸟已经走了呢。没有，他把它
丢到这个上面，那只鸟呢就是飞得很快，然后把它丢到这个森林里面，结果还好它掉在这个青蛙的这个弹跳的这个上面，这个叫什么东西 bouncing stool 上面，那就是像软垫一样会弹弹的垫。那这个其实是蘑菇啦。那它真的掉在上面的话呢，它就一个一个这样跳，就像青蛙这样子跳，那就很开心。所以刚刚是那个咚咚的声音。好，然后最后呢，他去干嘛？参加哇，这是什么 ？It's time for the monsters pajama party， 是怪兽的睡衣派对哦。不是，对，怪兽的睡衣，对，怪兽的睡衣派对。对，它这个只要按一下，它就有自己的声音，就算拿下来也会有声音。对，然后你再放上去，它就再有声音。对。那有的时候要稍微调整一下角度，所以假如是比较小的小朋友，他还不会自己就是掌握这个力道，或者是对准这个插槽的话，那可能要爸爸妈妈要帮他们一下。然后呢，他说：“哦，这个怪兽的派对，这里是没有任何噩梦的，那只有一些很开心的怪兽呢，在这边随着音乐跳舞。那 Berry Bear 他也是在里面跟这只鸟一起跳，随着音乐起舞。”然后呢 ，Bird flies Berry Bear to the moon。它这只鸟就带它飞到月球去了哦。Where he meets stars that twinkle and shine to the notes of a lullaby。然后呢，这里有很多很多的对，这是什么？螃蟹。这些其实都是一些星星，然后一直随着这个摇篮曲的那个节奏的音乐来闪耀。Now these two sleepy friends agree this dream is the best dream ever. 然后他们这两个好朋友呢，睡觉的好朋友，两人都同意说，哇，这一个美梦是他们有过最美的一场梦了。来，你要不要把他睡觉的样子放上去？就他在睡觉，他不是醒的吗？他现在睡觉了啊，这是他最后睡觉的那一幕。来，哇，这是摇篮曲，对，很好，拿开也可以，就还是会有。对，好，那这一页就这样子咯。那你把它放回去呢？它就完了吗？对，这样就结束咯，是反面。那可以只吃那个吗？好啊。好，那就是这是今天介绍的2本 Bedtime for Rita Rabbit， 还有 Bedtime for Berry Bear。